开始，全体起立，欢迎学长曾国成、黄国伦。你不太熟这台车子啊？伟士牌，我们谁有钱买得起啊？拜托好不好？哎哎，今天是开学，你还记得吧？谢谢你载我，我走了，我要去上学。过来过来，谢什么？谢你个头了，谢。哎，怎么样？我爸借我的，不好意思。然后要不是庆祝开学，我爸车还不借我嘞。所以呢？你今天坐我的车来上学，你要搞清楚你在学校谁造你的？你在国中的时候被打多惨？我们家好不容易开学的，我们又念同一个学校，我靠，对不对？还不是你打的？哎。什么？我打的，都是我打电话报警的，好不好？ Okay, 所以你哎，打个200块用一下。哇塞，你哇哇什么哇什么塞？你在我这一段路要200块，你会不会太狠了？出门太急了嘛？你在干什么？外传曾国成非常抠，是真的。对呀、啊。哎，你提醒我喽，那油钱再加50，250。这种钱你也敢要？没办法，不好意思，我只有300，找我350，下次找你。什么下次你不行不干嘛啦？我今天中午要吃便当，拜托再说嘛，什么干什么干什么？哇塞，这是谁？几年级啊？不是他，我们新生，新生啊，一年级。看这颜色就知道几年级吧。您是必补的还是？我跟你们一样颜色啊。这是打了几个学弟染了他们鲜血在身上。搞清楚嘛，神经病的那个。一开学，学长啊，他刚拿我的钱，开什么什么？他拿开学他就拿我的钱，学长，你都看清楚是谁拿谁的钱？是你们怎么可以让校园里面最忌讳就是霸凌？对呀、啊，怎么可以？我刚就看你在霸凌他。对，搞清楚。终于有人组织。霸凌只有学长可以霸凌，你们怎么可以霸凌呢？过来，这是什么道理？学长，来来，这是不是我今天要吃饭？我跟你讲，终于有人为我主持生意，谢谢学长，谢谢学长。这300是你给他？对，我现在收过来，好吧？不是你那个，再欠我300，好吧？我跟你讲哈，你听我说啊，这个学校里面从最大的到最小都是我在造，校长也我在造，啊？学长你还会造校长？还用说吗？这学校里面椰子树都是我爸爸种的，搞清楚嘛，啊？你这个制服怎么这么烂呢？这是新生，你这学长，学长，我们以前是蒙学园毕业的。蒙学啊？嗯，这是什么学校？我跟你讲啊，所以那个这个车谁的？你的是吧？我他的，你的就是我的。哈？我来处理，好不好？不是，这是我。哇塞！这学期停在我家。万一有撞到，有什么地方有问题，我再拿教训。学长，你拿去修，真的是我去修。你对呀、啊，你真的是我的偶像。对呀、啊，不过你是学弟，怎么看起来比我老那么多？学长，我有查过，你真的比我老，是吗？我有查过、那个，有吗？对，维基百科。所以你看，还是要特别注意。学长，那个车子是我爸爸借我的，真的吗？因为庆祝今天开学。对对对，啰嗦啊，这个车我骑走了。哇塞！不过有一个问题还是要……是学长。这个怎么发动？是学长，等一下，学长，你不会发动你就扛回去。不是，我刚看那里有一撇，哦，是这样子啊。哦、OK， 对了嘛。这样提起来就可以了，提起来。陈真，你怎么这么笨？人家要拿你的车子来帮他发动。不是，因为我如果不发动的话，他骑不出去啊。你先帮我提起来，因为我的腿没有空间可以再拉高，好不好？你的腿有这么短吗？对。哎呦，哇、OK ！哎呦，是，厉害！学长，那是我爸爸的车哎！学长，那个车是我爸爸借我的啦！感觉很憋。学长，你不要洗手，学长，学长，你要绕几圈了，学长，你听我讲好不好，学长？学长，出口在哪？你要去哪里啊，学长？你要去哪？
哎，请问一下，刚才是谁？真的是学长？他就是说他是老学长啊。你不觉得他刚才霸凌我们吗？我吞不下这口气了，郭伦。对，而且我最痛恨别人霸凌，做事还可以让他存在吗？不行，对不对？对，莫名其妙。看什么看？不会叫学长啊？学长好。你看，我最讨厌人家霸凌，每个人交300块。每个人交300，你太过分了。哇塞！明天中午以前交就好，好不好？掌声鼓励。刚才的内容纯属博君一笑，同学们可千万别学习哦。手机好不容易请宪哥百忙之中抽空到场，今天他将会告诉大家他从未公开过的青春岁月发生什么事哦。先来介绍《青春猛回头》节目中几位模范青春团员们，有全台年纪最轻的伸奶杀手博伟，超正的化学系美女佳恩，笑起来甜死人的声声，人小志气高的雀博，单纯的大眼正妹 Clear， 粉丝已经破千万的华华，混血儿雅丽和 Evita， 以及誓言成为谐星接班人的猴子等等，每位团员都是万中选一的哦。究竟这些新一代的青春团将会与宪哥产生什么火花呢？像宪哥这么矮的身高，你有资格有影响他更不顺遂？不会耶，有没有影响你更不顺遂？还是沦为谐星都是因为身高？不，这是大概有一半都有明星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人人都有明星梦。像刚有一位想当我，你 OK 的，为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谐星要够丑，你要有当谐星的准备。可是我不丑啊。你不丑，你不丑。我要他们共同的志愿只有一个，什么？四个孩子共同一个志愿，共同一个志愿，两个字，羡慕。如果你爸爸是宪哥，一定按灯，都两个不羡慕哎，电机修一下。我的志愿是当演员。我的志愿是当总统。欢迎收看《青春猛回头》。欢迎观众朋友在每天晚上礼拜到礼拜四9点准时收看超级电视台33频道的《青春猛回头》。哇，这个节目要带很多人回到青春。我刚刚讲的志愿是说真的，我说我的志愿当演员是从小学4年级。真的還假的？真的，我就想当演员。哎，你恭喜你，你完成你的志愿，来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？真的，我觉得陈真，你真的完成你的志愿，而我并没有完成我的志愿，因为我想当总统。基本上有些志愿还真的不能乱取，但是我觉得每一个人志愿其实从小都不断的改变。我们今天好好看看呢，两代之间对于同样的一个主题，我的志愿、我的志向和愿望这样的一件事情，人生的最初到现在，你的志愿有什么样的改变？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。今天呢，有一位非常重要的特别来宾跟我们一起来分享。今天呢，现场的来宾，重要的来宾椅子只有一张。陈晨，赵继廷，我们录影的一个规则，只有一张椅子，表示什么？表示我们经费不够。错，经费够是一定请三位的。错，是因为椅子在修啊，不是，椅子在修，因为只有天王天后才能只有一张椅子。真，今天我们请到第一集，我们就请到天王，而且是我们大家的学长，对，是本土综艺的一个特别的先驱 ，Number One， 对不对 ？Number One， 对，对不对？让我们欢迎吴宗宪。哇塞！停，音乐已经结束，太嗨！你一出来要带的第一件事情不是唱歌，但是我想，宪哥懂不懂？你一开始就把我们带回到那个年代啊？真的吗？真的，我那个年代，那是我们。他刚这首歌是多久前的？那是差不多70年代、60年代的歌，30年代的歌，30几年前。搞不好连我们这些同学的家长都没听过。对，哎，请坐下啊！他们站着干嘛？哎，通通有，对啊，吴宗宪学长，通通有一杯，请问。好，家属打理干嘛啦？来，旁边的听众。
谢。对呀、啊，你们。先跟我们报告，真的要恭喜了，青春猛回头，对不对？哎，今天是我们的第一集嘉宾，唯一一次啊，为了要上节目，然后失眠的，麦 gay， 我真的失眠，昨天晚上，原因是为了我们节目，没有洋鸡打老虎，没有，哎，顺便失眠，我就回想了很多，哦，你们这节目太好了，让人呢停留下来。然后回头去看看，哎，过去这些岁月，对，哇，我想起了国中的时候、高中的时候，然后念大学的那些。因为我们的节目，你想起了这么多，对，你过去都不想的，哦，过了就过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过了就过了。从那，因为你在往前疾驶的这个列车啊，你没有办法往后回头去看。不要靠那么开那么快嘛，停下来欣赏过去的风景。我总没办法。而且我讲，宪哥每一个来到我们这边的贵宾，我们都要为他做一件事情，哦，就是带他回到当年的青春年华。哦，你们也有催眠的？不是这样，这是我们学校的校门呢。哎，刘姐啊，我拿个水，跟校工问好。那要不要喝啊？他不要闹了，他说是孟婆汤。哎哎，里面还有一个高个子也喝了，游鸿明嘛。宪哥今天呢，每一位来宾都会准备一张呢，他想跟大家分享的照片。这照片长什么样子？来，我们画当年，猛回头看一下这张照片。哇！71学年度大学入学考试的准考证，数科啊数哎数科组别是戏剧，然后名字是吴宗宪，台北二考区。这是什么学校的大学入学考试？台艺大吧，那等于是最。他那时候是独立招生吗？还是联合招生？哦，不是不是，因为要念台艺大，台艺大是比那时候还叫艺专，叫那国立国立专，国立专。那要考上国立艺专呢，是比考上台大还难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要考数科啊。OK， 你数科这张照片是你昨天贴的还是上礼拜贴的？我跟你讲，跟现在没什么差别。这张照片都没有老哎，或是说当年立的老的蛋哎。天哪，这个距离现在20几年呢。对呀、啊，我的妈呀，我的妈，比这里所有的胡扯了，20几年，才20几年吗？71年，对呀、啊，我都40好几啦。对呀、啊，没错啊，没错，不到30年哈、哦。快30年，怎么可能照片没什么差别呢？所以瓦宅就曾经为了我还写了这一首歌嘛。哪一首歌？不老传说。我是为了你写的。对，你看，哎，他瓦宅都50了，拜他皱纹什么都出来了。对，你毛学生，大家都是天王，你要不要坐一下？对不对？看棒球才会有看这个广告嘛。有。OK， 宪哥，当你在看这张照片的时候，你会。回想到很多啊，我们这些白痴上面有写71学年，有了，我早就跟你讲了，对呀、啊，我看到了，对呀、啊，71学年度啊，可怕，现在已经是100，现在已经100学年度了，你看看，天哪，是29年前，29年前，应该这样讲，哇，宪哥在节目上讲了很多很多的故事，可是基本上很少人知道他青春年代。在做什么？太好了，我们就坐一起来聊，好不好？可以坐了，来欢迎宪哥，宪哥来来。哇，哎，你们真的还真的一张照片就把它带到过去了。从这一张照片开始聊，嗯，当年你在考这个所谓戏剧科，是你做了什么准备？你考了哪些东西？完全没有，是你的第一志愿吗？因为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前面有念了两个学校，都是蜻蜓点水式的高中，对，后来阮经天就学我嘛。哦、oh. ，就一直考，一直念，一直想说， okay. 想说会不会突然间废除兵役啊？哦，你看那时候是这样想， oh. 对，所以那时候是这样想，那阮经天也是这样想吗？所以那个阮经天不见得这样想哦，明道可能是这样想，哦，是明道，是明道，全班集体作弊，大家抄来抄去，我会我就会，不会我就也就不会了，哟，写的差不多我就趴着睡觉，哇塞，校长冲进来，班长，你们我全班作弊。你回去，其他人留下来。老师问他为什么吴宗宪就回去，他没有作弊，哇，他不可能作弊，为什么？后来阮经天就学我嘛，哦，就一直考，一直念，一直想说，想说会不会突然间废除兵役啊？哦，你看那时候是这样想，对，所以那时候是这样想，那阮经天也是这样想吗？所以那个阮经天不见得这样想哦。明道可能是这样想，是明道是。你们不要再攻击别人。我请教你，当你在考这个国立艺专的时候，是你第几个大学？因为我在资料上第三个啊，你考了三个大学，为什么 ？Why？
那没有，因为就是考完之后就办了这个注册之后，你不想念是不是？不想念，因为还是念不下去。我跟你讲啊，我根本不适合念书的。真的吗？我觉得国小、国中、高中，然后大学这些日子啊，对我来讲是把我这身体啊、灵魂关在教室里面。哦，这个不适合念书的。我相信你有一个奔放的灵魂啊。嗯、对。我现在问一句真的啊，我们往回推，慢慢来。国中是一个学校念完吗？啊，国中有，国中有啦，国中有毕业。那毕业什么学校？那那个叫做金城国中。哦，义载金城的金城，金城国中。OK， 在哪里啊？在台南。台南。哦，台南金城国中。余温再过去一点呢？台南金城国中。国中有毕业啦，国小是有毕业，但是没有参加毕业典礼。OK， 你怎么会这么妙呢？从小就这么叛逆啊？因为他睡过头，你没有办法。可是以前教得很严呢，我们这一代都严了，不要说你们那一代更严了，怎么可能让你这样？没有办法，所以我说我是一个不适合念书的人，把我放在学校里面，那就是一个大的浪费。对啊，那对我来讲很痛苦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也奉劝你们，如果还有在学的话，因为台湾啊学电太多。OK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说完全没有师资可言？你的意思是不是说台湾有很多的学，就是学校是压着你，压着七分八分就可以念大学？懂了啊！我如果刚有讲话伤到你们，不好意思啊。不，他们以高中生为主，哦、高考、啊、对，他们以高中生为主、啊，不适合念书的，你要让他找到一个他的专长去做。好，对不起，马上很重要。现场这么多的朋友，有休学的念头的举手。暗灯给我看一下，一二三四啊，真的有啊！来问一下 Cherry 好了，问 Cherry， 你为什么想休学？我已经休学过了。你已经休学过了？你休过了？我其实是宪哥的学妹。你也是国立艺专啊？对，我是台艺大的。台艺大，我现在一年级，其实我应该二年级了。你是一年级就休学了？对。为什么休学？刚考进去就休学。什么原因？嗯，就是一直很想要认真的当演员，然后有去拍一些短片啊、oh, 然后结果中间没有办法考到期中考、欸、所以就休学了。你认为他不可以说毕业业再去做这件事情，不觉得那还比较好一点，学历也有了，工作经验也有了，而选择了一年级就。我比较跟宪哥站同一个想，跟宪哥同一个想法。就是我觉得如果你喜欢做什么你就去做，而且趁你自己有时间还年轻的时候就去做，因为我觉得学历你什么时候都可以读啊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另外这边雀博来说明，因为我之前念国中的时候是田径队，我很想继续就是考体育班，可是当时就是身材限制啊，然后太矮了。你站起来几公分 ？OK， 你不适合念体育班，啊、请坐。你有165吗？刚刚好。啊，请坐。哦，好，165刚好。对啊 ，Just make 165做田径，所以现在念一般高中不是我想要的。165你可以丢铅球啊。那个要够肥、啊，你可以短跑啊，要够肥。哎、欸，你看我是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不是、啊？你觉得他那个样子可以丢铅球吗？哎、欸，这倒是。他只会直接扎在学弟两位，你们现在是找人来处理，而不是给人家鼓励。哦。你好像叫他干脆离开人世间算了。重点来了，意思就是有些人他认为读书不是唯一的选项。这就跟志愿有关，很好。今天我们要谈的就是你的志愿是什么。我想给所有年轻的朋友一个非常好的作文题目。OK， 不讲志愿了啊。我的高中老师出了那一个题目给我，影响我到今天这一刻。请说，高中老师。他的题目是国文老师。国文老师。他的题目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全班同学坐好，我是班长嘛啊，全班坐好啊。等一下你就负责把作文都收过来。作文题目只有几行字。我的人家会什么座右铭对不对？我的志愿对不对？对，我的墓志铭。国中老师会叫你们写墓志铭？高中，我如果好停，等一下，知道墓志铭的请按圈，按灯。墓志铭，什么叫墓志铭？没有人听过墓志铭。按灯，只有一位。OK， 来默默。你默默的告诉大家，但是声音大一点。什么叫墓志铭？墓志铭就是当你在过世之后，要写在你墓碑上的、啊。是，为了纪念这个已经往生的人。但是有时候他会写到，就是除了他就可能会做过的事情，或者是也会有，就是当你想要，就是他一辈子去追求的，或是他想要。因为我们以前国文老师有叫我们写过，就是写在墓碑上，你们写过。很好，好，我请问宪哥，墓志铭为什么给你这么大的震撼？好，
我们就全班就开始写了嘛，那大家嘻嘻哈哈，哎，一个开始写了写，然后啊，老师就走了，全班开始写。我告诉你啊，班上没有一个学生，一个都没有，写超过两行的，啊，为什么？你这一生你活到十几岁以后啊，你原来只有几行字可以写，我乏善可陈啊，这里躺了一个人叫做吴宗宪。然后呢，他可能啊，他是回到主耶稣的怀抱，这个都不是你的功绩啊。那你觉得墓志铭应该写什么？没有东西可以写。然后我曾经担任过吉他社社长 ，OK， 校刊总编辑，然后就没了，没了。我突然间发觉，就是说人的生命如此的短，我是不是应该掌握这些时间去做一些我认为应该要完成的事？乏善可陈的。后来我以为只有我是这样啊，我们班上还有写完三个字，他名字写完，其他都没写。懂了。哦，有些人的墓碑是刻得很干净的，对，有三个字。所以大的重点是你的愿望是什么，其实并不重要。你这一生有没有做过什么？所以我爸爸就说：“哎呀，你每天你的日子过得那么精彩，你这样太危险。妈妈，你低调一点嘛。”我说：“妈。”我是一个艺人，我要低调一点，那我就不要干艺人了。当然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，宁愿战死沙场，也不要庸庸碌碌。OK， 同学们，真的，人生命就那么一次，然后好像开始哇，毕业了，然后找一个公家机关， okay. 一个铁饭碗，3万多块、5万多块，然后开始养家。宪哥，我来了解一下，高中你因为墓志铭给你的感动，或者让你启发，你开始想做一个轰轰烈烈人，所以你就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你读了五所高中吗？哎，你听我说，五所高中我已经讲了，所以你墓志铭好写作一点高中吗？怎么可能念五所？五所高中很离谱哎，我最后一个还是建中呢。啊！等一下，现场建中的举手，我知道有三个学生建中，你们相信宪哥曾经念过建中，请举圈，3、2、1，没有人相信。两位，建业中学，我建业，我是念建业，在台南，好不好？台南有一所叫建业中学，建业中学，不，因为建中它有夜间部啊，对，其中有叫建业啊，在那个台南市立游泳池再进去一点。真的，莫名其妙，没有说谎，他没有说谎。建中一定要建国中学、啊，我建中的简称有这么多，他也不一定建国中学。对对，这是我第一次听到建业中学，我整个噗嗤笑出来。我以前我念四信以前，我念的是北一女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再转啊，再转一下，这个比较不好转。不是，你学无定所。对啊，我们是居无定所，你是学无定所。我告诉你，我还没有毕业，高中还没。你有什么问题吗 ？What's your problem? My problem is I'm so busy. And you busy what? You busy what? You busy what? 我跟你讲，因为我真的不喜欢待在学校。太痛苦了嘛！那你干嘛去读高中？你为什么不直接休学就工作？算了，后来你为什么要读五所学校？我想问，为什么？我那个时候是考上那个高雄工专电子科。OK， 很好啊。第一个学校。那后来啊，省立雄工哎，一到那边呢，准备要去报名的时候，突然不对啊，打那个念电子科，将来毕业我不是又不是电子女工。因为那个错误观念，对啊，他认定的是他认定的是生产线的工作，对，以为是那个生产线，然后啊，电子是什么东西啊？是每天要摸电啊，或干嘛这样？然后我就不肯，然后妈妈就一路上这样啊，好吧，孩子不肯就算了，给他念高中啊，念那个好像台南二中，哎，台南二中也不好考哎，台南二中。台南中不错啊，不错啊。成绩还蛮好的嘛，不念书怎么那么好、啊、？I know, but for me， 你怎么进去的 ？It's just a piece of cake， yeah。哦，知道，电子舞弊，哦哟，有 B B 扣，哦哟，没啦，直接输入，有哟，答案写起来，哦耶！我告诉你，我在学校里面，我觉得你基本上应该考不上台南二中。哦，那你就错了，我跟你讲，你可能怀疑我作弊。对，我靠的就是一点小聪明，就是作弊。有一次，国中三年级的时候，这个讲了连我自己都感动。你说，全班集体作弊，隔壁的老师一从后面一看，全班在那里作弊哦，大家抄来抄去，我
会我就会，不会我就也就不会了。哎呦，我就趴在那里写的差不多，我就趴着睡觉。哇塞！校长冲进来啊，全班作弊哦，那个在我们当时很严重，哎，严重对，在那个升旗的时候，班长，你们我全班作弊，你回去，其他人留下来。老师问他为什么吴宗宪就回去他，他没有作弊，哇，他不可能作弊，为什么？只有我考十五分呢、啊。你很诚实的，很诚实的。不是，全班都考九十几，只有我十五分，因为我在睡觉，我好可怜哦，来不及写。你的高中念得好。我宁愿考很烂，我也不要作弊啊！因为这个，你的道德情操我很感动，很重要。请问，切入我们今天的主题，志愿。你刚刚讲到墓志铭对你产生的影响，但是人总是有志愿，人因为有梦想而伟大，你一定有志愿。志愿，请问你从几岁开始有志愿？志愿只是一种想象的。你想象过什么？想象过要做什么是吧？当然，我想当科学家。哪一个领域的？哪一个类别的？跟太空吗？想说我要上太空的科学家还是什么？能够为人类发出光明的。我当年没有去念的学校，当年没有去念那个高雄工专电子科，我要做 LED。 我最喜欢的一个 slogan 是什么？说是 Everything will find a way out。做每一件事情，把它完成，就是一个大事。你为什么能够出口成章？谁引导的？你知道吗？我唯一的偶像瓦宅。瓦宅为什么？耶和华。哦。我想当科学家。哪一个领域的？哪一个类别的？跟太空吗？想说我要上太空的科学家还是什么？能够为人类发出光明的。我当年没有去念的学校，当年没有去念那个高雄工专电子科，我要做 LED。 LED 是这五年八年这几年的事情。你小时候就立志要做 LED， 所以等一下我插一个嘴哈，对不起。LED 是产业这十年来的事情，以前在那个年代三十几年前根本没有 LED。那我能不能告诉你啊 ，LED 啊，到现在今年，你知道当我们坐的越站的越近，就表示你谎说的越大。你们会冲过来吗？我们站的越近，表示我们快忍不住了。怎么样啊？我听你这样讲就知道你不是电子业界。我不是电子业。LED 到今年刚好是46年啊！真的假的？对，它发源于美国，发扬光大于日本。哇塞！它全世界最大产能现在在台湾。不是，你小时候的志愿真的是做 LED 吗？对，我知道你有一个志愿说我要为全人类去努力发光。对，我希望 do something for the earth， 为地球尽一点心力。我感动，我从小那谁引导的你知道吗？我唯一的偶像瓦宅。瓦宅为什么？耶和华。你的偶像不是瓦宅吗？你敢叫你们家耶和华叫瓦宅吗？你敢不敢？有什么关系？哎，我们是亲，只有我敢叫我们家那叫阿英。阿英，阿英是谁？观世音。哇，你这差不多。我还叫我们家那个叫收嘞，耶稣。收无聊，收嘞。对上帝要有礼貌，要有礼貌。哎，不过说在宪哥，如果你真的是要为人类点出光明，我还蛮感动。是，但是这真的是你当年的志愿，那你现在已经开始实现了。对，因为当时小的时候，你的志愿都是假的。每一个孩子，你的志愿都是假的，想当明星，想什么，那都不见得会实现。宪哥，你是专心一意的考进国立艺专哦。你对表演是有兴趣的，那这个领域没有什么志愿吗？不管你后来变成 local king， 你没有志愿吗？没有，对不对？你跟表演领域没有志愿，跟他无关。我当时考进国立艺专的原因是因为我对当兵没兴趣。谁对当兵有兴趣啊？是啊，那你可以念很多学校，为什么念国立艺专？就一直念啊，就想说考嘛，考看嘛。所以是因缘际会，无心插柳了。他在拖那个当兵的时间，真的是我们上面这位
领导人所引导的。哇塞哇塞是吧？哇塞哇塞哇塞，对呀、啊。现场所有的好朋友，该你们了，把笔跟板子准备一下。我很好奇，今年平均十七点八岁的这些所有现场的每一位年轻朋友，男男女女，写下你从小到大的志愿，请不要超过三个，让我们知道你的志愿产生了什么变化。OK， 最多三个，请开始。哎，其实我非常好奇，宪哥的志愿不是当明星或当艺人，我以为他会希望说，对呀、啊，他有一个在我们的资料路透社有指出，是你今天立志成为一个有出息的人，跟加油站打工有一点关系，对，那 是真的吗？那是为了生活、啊，没有办法，因为那个时候那个大学生嘛，加油站那个时候是十五块，中油。而且听说发生了一件事情，让你痛定思痛，要成为有钱人。就有一次嘛，我就反正很多名车都来了。对。那小孩子看那名车，爱得要死哇！那个红色敞篷的宾士。哇塞！红色敞篷宾士。以前那个油枪还没有那个卡榫，要用嘎嘎嘎这样。啊。我讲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嘎嘎嘎要压住。要压住。结果那个哈、哦，他没有那个止。让它回流的 okay, okay. 有一个回流的直流阀直流阀什么阀这样，我就一直在看那个车，看然后拿那个布在擦擦擦，油从旁边就漏出来了，哇、wow. 哦，加满就流出来了、对、OK 对，他们有盯着了，对，没有盯着了，以前是碰到了那个油枪口、他就跳起来就断油嘛，对，所以这种人是不能去加油站上班的，因为我油枪滑掉真的啊、好了，大家把答案都还没讲完，还没讲完，还没讲完呢、啊。后来那个整个油就漏出来，结果那个贵夫人呢、啊，到里面去买一个东西，一出来跟他哇哇哇哇骂骂骂，骂完之后，就站长，我们站长就叫擦完，弄起来，钱也没得领了、啊。为什么？那个油漏掉一大堆嘛。站在那个什么叫钱没得领？他的这个油表在跑啊，多少钱就多少钱呢、啊？对啊，但问题是都是溢出来的、啊扣我的钱啊。懂了，我就站在那个加油岛上面，我们那个叫加油岛，加油岛对，就站在那个地方罚站，然后我就发誓，只要这一辈子，只要我看喜欢的车子，我一定要买下来。OK， 这跟当时洪秀全一样。天地之不仁啊，怎么会对待我如此？就立下了杀杀杀杀杀杀杀。七杀杯跟他有关系吗？七杀杯啊，天生万物一样，人人无一物一报天。杀杀杀的七杀杯，七杀杯。所以你历史是那一次你受了羞辱，你就痛，你就下定决心，你再不受这种鸟气。我要把这个所有车子买齐，所以杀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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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呀。看一下我们大家的志愿，来，我们看看现场的有啊，晨晨，我们先看二十号好不好？没有二十号，这没有号码啊，不是那猴子，我以为那是二十号。你是里面唯一一个二十岁的，二十岁只有你一个。猴子你好，猴子，你写的志愿很有趣哦，三阶段：吴宗宪、曾国城、黄国伦。你说明一下，说明这是有原因的。第一阶段宪哥嘛。在我从小看到大的，对不对？到陈学长、陈哥学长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国中差不多。对，曾经你有主持一个节目叫吃关斗牛的，对，那段时间我就立志想成为，看到你节目让我想要进 NBA 的冲动。啊、然后呢？后来最后黄国伦，国伦老师是看到你在当评审的时候的气质啊。让我觉得我现在非常欠缺啊！哦，想当体育明星，看了他以后又想当文艺青年，是不是？我的人生阶段波折很大。哦，波折很大。Okay. 哦，他本来想当我，后来觉得说现在还是想啊。没有，你这个应该这么说了。啊，这样说。本来想当我，对，后来发觉太高太远做不到，就当曾国城好了。后来看曾国城好像也做不到，那算了嘛，就沉沦。曾国城、黄国伦简称沉沦。沉沦了。OK， 我发觉真的志愿真的会变哈，会变，每个人都有至少都有两三个。来 ，Alex， 你才十六岁啊？对，十六岁。建中几二年级？哎，高二。高二、啊，好帅的学弟、啊！你把那这个看一看。其第一个，你总统是什么时候的志愿？我总统是我小学跟国中的志愿。为什么想当总统？我就觉得权力很大，可以管很多人，然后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没错，为什么改变了、啊？后来看到有人被关啊，后来。
他之后就觉得不是当总统都会被关，好不好？总统被关是特例，好不好？对的。OK。然后呢？当机师，后来怎么转成机师的？开飞机的。因为就因为爸爸是机师，然后就想，然后之后就觉得说当机师就很帅啊，然后还有很多。还有很多空姐很爽，这样。OK， 所以你觉得当机师是很帅的？对啊，但为什么后来又变医生了？对，因为我后来觉得说当这个就有点太遥不可及，因为我听爸爸说刚开始就要先体检嘛，然后自己本身就身体就其实就比较就比较烂啊。你功课好吗？还 OK， 很难考哎。对，建中 OK 的啦，建中他们只要肯拼，一定。哎，也对，这个就是应该好好继续念书的。啊，这个应该这是材料，你能考上建中，那已经是一条龙。也是的，对，厉害的华华，十八岁的华华，你的三阶段太奇妙了，来看看第一阶段什么？好有趣哦！就因为我小时候很喜欢看《飞天小女警》，《飞天小女警》对，那一个卡通，然后它是三个小女孩，然后是有一个教授创造出来的，然后他们都有超能力。好可爱哦！所以小时候想当超人，很好。对，那是小时候嘛，对不对？对对。什么时候想当检察官的？检察官是大概国中的时候。怎么可能有这个转变？国中哪接触到这个部分呢？可是这不是我想要当的，因为可能是家里的关系，妈妈会想要当检察官，我当律师或检察官，所以就。你后来又想当歌手，是什么时候的目标？歌手是现在。现在、啊、真的假的？哎、欸，那唱两句听一下嘛。听一下，你说唱片公司老板呢、啊？要搞不好就听得到。喜欢谁的歌？我唱我自己的歌好了，念你啦，你自己创作啊，来听听看，来。世界里没有放弃。他自己创作，他自己创作，他自己创作，来听听看，来。我会好好过，我这么对自己说。窗外的雨掩饰着心痛、哦，你的爱很像烟火，美丽后剩寂寞，只剩寂寞陪这片天空。谢谢。刚刚那首歌词曲都是你吗？词曲都是你。其实我们想当演员，想当哎，其他大概有点名，还蛮多。这边大概有一半都有明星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人人都有明星梦。对啊。那当然，当艺人、当明星啊，我建议大家，因为他是祖师爷赏饭吃，这个行业、啊。有时候他是祖师爷赏饭吃，你怎么努力都没有用。我有一个朋友，最近拿了一瓶饮料，走在沙漠。金城武涨2000万。金城武，哦对，是他，对，他是你的，怎么样？他是你很好的朋友吗？我们同公司的、啊。哦，哎，他真的就这样子走沙漠走走2000万？2000万。所以他努力的什么？没有努力，都没有努力，没有努力。他努力变成好的金城武啊。对，所以艺能界啊，他是十分努力，不一定有一分成就的地方。所以你们都不用太努力了，写歌你好好去写，开心的，不要把它当做你主要的事。宪哥，我反对。你反对？金城武，那你离开啊？对不对？他刚刚讲的是某一种论述，可是不见得不成立。我刚刚有看到小梁在试你的西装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啊，我跟你讲，他真的穿不下。所有的年轻人要注意一件事情是：成功不一定要努力，但努力不一定成功，但成功一定要努力。因为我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金城武啊，其实我以前当他第一次来找我写歌的时候，我一直听到他的声音，其实我连写都不想写，不想写。我就说这个家伙不太能唱，我帮他写也不太会唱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他没有放弃哦，他就一直，然后他就找陈升啊，然后怎么样，然后他就一直拼，一直拼。他说的是真的。我跟你讲，他真的是一路上一直拼，然后到日本去发展，然后他经过其实经过很多的辛酸了。你这就说到答案了。对，是不是证明他不用发唱片？的确啊。可是当时你不能否认，当时出唱片是一种最贵的名片，对，是很快让大家认识你的方式啊。也是，所以他你在艺能界里面，如果你们想要当艺人的话，像刚有一位想当我，你 OK 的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谐星要够丑。所谓人家说有一个叫蓝海策略，对不对？什么叫蓝海策略？蓝海策略就是竞争力除以成本等于你的价值。这个数字是怎么评估出来的？比如说老板用你，为什么你的价值会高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节目好看、好笑，竞争力够，然后你的价格又便宜。
薄利多销，价格公道，配合度高，知道多辛苦啊。所以你看飞哥竞争力那么高，他我认为最好笑的人还是飞哥。飞哥做节目真的是无人能比，但他是这样子来了。如果你们想要当艺人的话，像刚刚有一位想当我，你 OK 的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谐星要够丑。他也不知道被称赞还是被鼓励，还是被笑了。你看康康多丑啊，对不对 ？No， 那这根本就是猪嘛。阿辉是吧？小钟对不对？我就不太适合当谐星。你看，我确定了，这个俊秀的脸，我确定你昨天真的是失眠，要不然你不会讲这个，你脑子有点不清楚了，真的确定。怎么会这样？你且稍待这位高贵的青年。是，刚才听了这位华华自己创作的词曲，你听的感觉如何？其实我觉得华华唱的不错，而且我觉得你的词曲有一个完整的段落，虽然你才唱几句，但我觉得已经听到很完整的感觉。谢谢学长，谢谢学长，你要有当谐星的准备。可是我不丑啊！你不丑，你不丑，不丑不丑，哎，你搞清楚，他本来要当飞天小女警哦，你傻乎乎的，你有，而且我跟你讲，他要当检察官，你要小心一点。对，不过我说实在，我觉得像那个华华，现在你已经下定决心要去当歌手，对不对？那你做了哪些准备？我是经营部落格先，就是人气先把。让大家听你的歌是不是？然后上面可以听到你的作品。哦，可以可以。像阿福一样，有一天阿福发片，他累积了好几千万。阿福也是这样子、啊。阿福是这样红起来。搞不好可以是 OK 的。对，加油！现在网络太容易起来了。还有一个 Frankie， 解释一下为什么从小想当厨师？多小的时候？他说差不多是国中的时候。啊？国中的时候。国中。想当厨师的原因是，因为那时候看我爸爸在炒饭的时候觉得很帅。你有看到你爸爸在炒饭啊？哇哦！哎，这事情没有几个敢承认的，你真的承认了吗？对啊，爸爸进来一下就走了。他们讲的是真的在炒饭啊。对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以后一定也要当厨师。OK， 你觉得爸爸炒饭很帅？超帅的，所以你也想，所以就这样当想当厨师啊？对，后来我怎么想当销售员呢？因为那时候销售员是因为姐姐们他们都是在卖衣服的。姐姐们？对啊。你家有很多姐姐哦？有两个。你是老幺？对，我是最小的。卖衣服，那你也觉得卖衣服很帅？就觉得很好玩啊，可以跟客人一直聊天啊。喜欢聊天，懂了。喜欢聊天是吧？了解。那最后彩妆师又怎么回事呢？因为我发现彩妆师的钱比较好赚。啊、easy money， 他喜欢赚 easy money。彩妆师钱好赚哦，彩妆师他有牛耳的味道，哎，有没有看到？啊，有那个味道。宪哥真的会看人。对，所以有时候你要朝着自己的，我常讲一句话，你要知道，常胜将军之所以打胜仗，常打胜仗的原因不是因为他会打仗，而是因为他懂得选择战场。你的意思是挑软柿子吃就行了？当然啦、啊，挑你这个生命是有一个杠杆原理嘛，生命最大的重点在支点，你的支点放在轻松那一点，就下去了；你的支点放在困难那一点，都下不去。Understand what I'm talking about? I know what you mean. Oh yeah, baby. Oh, 宪哥不错，他讲的对。Oh, you shut up. 就是这样，宪哥。你有三四个小孩了，四个小孩，最大的21岁，最小的，最小13，13岁，14了。这边的这些的同学都在你的孩子的范围年龄范围中。对，你刚听完他们的志愿，也看了一些，感觉是什么？我觉得现在的小朋友就是说，要多一点实战的经验，没有那么多机会可以实战，好不好？要的，一定要的。所以没有关系，但是啊，因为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这个所有的他们的未来啊，是大概就是综合起来讲，应该叫做没有创意，没有创意，彩妆师，我没有创意，从厨师变销售员变彩妆师，当总统你怎么可能呢？哦，不切实际的。那当彩妆师你就去当就好，干嘛当志愿呢？你就直接去就好了嘛。所以你要选择的是什么？尽量去挑一个。所谓人家说有一个叫蓝海策略，对不对？
不是蓝海策略。什么叫蓝海策略？蓝海策略就是竞争力除以成本等于你的价值。这数字是怎么评估出来的呢？比如说我这个灯，它的亮度是全世界最亮，全世界最亮，它怎么样都会扯到它的灯，所以它竞争力是十。好了，我用你为例子，比如说老板用你，为什么你的价值会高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节目好看、好笑，竞争力够，然后你的价格又便宜，除起来你就。哦，你人真好。你知道薄利多销、价格公道、配合度高，知道多辛苦吗？所以你看，飞哥竞争力那么高，我认为最好笑的人还是飞哥。飞哥做节目真的是无人能比，但他成本太贵了，导致于没有价值。是这样子来了，这个你说。这话是不是只有他敢讲？这叫什么你知道吗？这叫 GP 值，性价比。哎，花了那么多钱找了一个，你考虑一下，找了一个律师，那官司打得很烂，那就不要了。好的，对。生命是3D 的，你为什么只看在这一面呢？你为什么只有这一面呢？你以为在这上面的船跑最快，后面的追不上你，你就是冠军吗 ？Do something different。Okay. 做一些不一样的事情，跟人家想不一样，做一些不一样的事情。我是一个艺人，对不对？我是一个艺人，我干了一辈子的艺人，但是突然间，我做了 LED 高科技产业，它就是蓝天了。所以各位，我的孩子们，我的学弟们，掌声给他鼓励一下。OK。但是我觉得我想问一件事情，连我听我自己讲话我都感动了。不是，我讲宪哥，因为你现在以你的年纪、你的经历，你走过这么多的时光，你当然可以讲出这一套来。当然。但是他们比较想知道说，在他们这个年纪，你在做什么准备？我只告诉我女儿一件事。你在做什么准备？你自己哦，这不是你你自己，你先讲你的你自己成长的过程。对，而且听说以前。别人是看好你还是不看好你？没有人看好我。对，重点来了，那你怎么样自处？你怎么站出来的？对，我是因为翘课才加入吉他社。为什么？翘课之后一看，哇，糟糕，这个学校不好搞，因为他所有门都真的是锁起来的，所有的，因为刚进去嘛。什么学校？哪一个学校？什么东西啊？哪一所？南二中。南二中。OK。这后来才念那个学校。OK。一到。我要他们共同的志愿只有一个，什么？四个孩子共同一个志愿，共同一个志愿，两个字，羡慕。如果你爸爸是宪哥，一定按灯，都两个不羡慕哎。电机修一下。一到那个初来乍到，然后一看，哇，那个每一个墙都很高。我试了两次，翻墙不好翻，翻墙不好翻，然后腿又太短，然后每个门都不好躲，对你助跑也上不去的那种，所以后来一走，哎，怎么听到有弹吉他的声音，我就加入吉他社。OK， 哎，他们吉他社都是翘课才能够参加的吗？刚好就是那一堂，他们就在那里弹吉他嘛。OK， 好，你逼不得已就进了吉他社，就对了。就问嘛，那个时候都也还不太会弹。OK， 然后就说，哎，我来学一下，然后做每一件事情把它完成，就是一个大事。开始弹吉他，哎哎哎，这突然间一弹，然后一个 C 和弦啊，对，开心的就可以唱完一首《榕树下》，然后就开始唱唱，哎，找到一个兴趣。我从来没有想过，我到台北来以后啊，让我吃饭、有房子、有地方住的原因，是因为那一把吉他。OK， 你然后就练了一个功夫，然后就开始用这个吉他走唱，然后变成是靠这个。赚学费，然后养活自己。哇！那你的孩子，四个孩子，他们的志愿是什么？你跟他们聊过吗？我要他们共同的志愿只有一个。什么？四个孩子共同一个志愿？共同一个志愿是什么？所以你们真的要听好，两个字，快乐。所以我说，我说，你如果不喜欢念书的话，就不要念，你好好去弹琴嘛。我那个二女儿声音像天使一样。他声音好好听，好好听哦！但他我不要当歌手，我不要跟爸爸一样的行业。你已经被
对不对？媒体打成这样啊，我们看你，我都觉得好辛苦、啊、不要。那大女儿，然后老三，功课很烂，但是他钢琴、小提琴很棒。OK， 那这 OK， 对啊，你们现在，你们将来如果念大学，你是因为你想念那个科系吗？没有，台湾是你考中哪里，跟射飞镖一样，你射中哪里是哪里。他考上华大，所以你的意思是华盛顿大学，怎么快乐怎么做喽。随便都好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当然了、啊，他不需要给他规范或者是有方向什么。我们这种坏学生啊，看到女儿考上华盛顿大学，我真的是抱着方向盘就哭了。不能抱别的吗？就因为当时开车啊，你怎么抱别的？ Okay. 我只是好奇，我只是问一下。总不能出来外面抱半把吧？然后我们就不爱念书的人，然后女儿考上，我电话里面就是跟他讲 ，OK， 我说你已经考上了 ，OK。然后哎呀，我担心呢，将来怎么样？我说你都不用担心，你现在啊，纵使大学肄业回来，爸爸都觉得你很屌。你干嘛念那么多书呢？我现在暂停一下。社会大学都可以。我们所有的青春团羡慕，如果你爸爸是宪哥吴宗宪这样的爸爸，你会很羡慕的。一定按灯。哇塞！哎呦！哇塞！哎，有两个不羡慕哎。来 ，OK OK， 几乎全数通过。但是干什么？博伟跟杨怎么是的？那个电机修一下。哎，问一下博伟、雅丽，为什么你们没有？博伟先说为什么？因为显然吴宗宪宪哥是一个很自由、让你们快乐的爸爸，他完全不勉强。有两个灯泡，你为什么不羡慕？因为我妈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就跟宪哥一样，所以我你妈妈已经是这样了，真的。等一下，你妈叫什么名字？又跟你有关系了。我一进来都不敢看博伟，跟我长得还有一点像。那博伟，你有一个这么开明的妈妈，那你自己感觉呢？你自己也觉得很快乐吗？我开心啊，我很开心、啊。你很开心。博伟是长得蛮帅的哦，蛮帅的、啊。哎，对啊，哎，博伟，你的志向是什么？我小的时候想要卖那个冰淇淋，卖冰淇淋，因为你想吃不到，所以想卖。你不要看这个很实际哦。小时候卖冰淇淋很好啊，对不对？坚守，哎，我觉得很好哎，坚守之道。什么叫坚守之道？因为想吃吃不到，我就想去卖。对，天气热，正等于送人自用两相宜嘛。对啊，那天气热就舔一口的。那后来呢？再大一点呢？后来是到国小的时候，然后想要当那个飞行员，因为很好啊。就有一次在就是看到飞机在天上飞，然后就觉得说哇好帅哦，就是旁边的同学说。在那边看，然后就觉得说当飞行员大好，是不是大家都在看那个飞机，然后就很想被大家注意这样子。哦，想成为焦点。现在的志愿？现在志愿哦，现在志愿是想要就是好好的学吉他，然后之后可能当吉他老师这样。当吉他老师哦、国内会弹吉他的人很多很多，能当老师的有一部分的人数了，已经有不少的人数在当老师，但能站在舞台有自己的方式表演给所有喜欢你吉他的人。这样子的机会很少。没有啊，教书可以教很多种啊，你大学讲师教授，你也可以教幼幼园啊，对不对？行行他能够出状元。我最喜欢的一个 slogan 是什么？你说是 Jurassic Park， 侏罗纪公园里面。然后 Everything will find a way out。OK， 每一个物种都会找到他自己的生命的出口。亚历，你为什么不羡慕有这样的一个爸爸？因为我爸是荷兰人，然后他很像就是外国版的宪哥这样子。哇，你爸爸跟他像这么帅哦！你不羡慕的原因，所以你们两个没有按羡慕的原因，都是因为你们家里面的家长就是这样子嘛。啊，所以他们不羡慕，懂意思吗？哦，现在当下眼下你写的志愿是什么？我眼下是写演员或企业家。演员或企业家，这两个好远哦。一个基隆，一个垦丁，哎，一个演员，一个企业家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企业家正好。艺人或是企业家，他就是个艺人的企业家，对啊，算不算？我算啊，你算吧。我其实我现在，身体的绝大部分呢是在电子业界的，那灵魂呢？灵魂也在电子业界啊。那你剩下什么在演艺圈？就是在演艺圈里面已经这个，好像哈利咬拖鞋了。哈利咬拖鞋的意思是这脚。嚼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哦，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有点味同嚼蜡的感觉。对，形同嚼蜡。好，你现在已经是综艺天王了。接下来的目标跟志向是什么？没有，我做 LED 的话，让这个真的为地球的节能减碳。
还是真的 LED。 那如果我现在开始，哎呀，突然间我想，哇，现在 LED 好像很好，然后我开始去做，那是不对了。为什么？你趋炎附势嘛，你随波逐流嘛。对，我3年多前就开始做了，所以我喝完了。你会不会觉得宪哥，革命是一条孤独的路 ？OK 的啊 ，OK 的啊，所以宁愿战死沙场嘛，不要庸庸碌碌嘛。我当然要做一点不一样。我们有很多全世界唯一的 world patent， 就是全世界专利的东西。你为什么那么喜欢用英文讲话？没有，因为我们这个业界都是讲英文，反正他的专业名词反正就是有些行业工，他们也不会叫我宪哥啊，都叫 Jacky 啊 ，Jacky。电子业界都要叫彼此英文名字，你的叫什么？我叫 Samuel Jackson。为什么不叫 Simon 呢 ？Simon 为什么要叫 Simon？ 塞门你也知道那个地方 ，Simon 谁受得了 ？Sam 就好。牛郎店第一名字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imon。你叫什么？其实我的英文名字很有趣，我应该叫 Vincent， 因为我很喜欢反骨。可是我小时候就立了一个志向，我要跟人家不一样，我就用了一个英文名字叫 Vince，V-I-N-T-Z。哦，哎，这个很好，这个就是大家每次都问说这是什么字，然后我就说我跟人家有一点不一样。有这个字吗？对，它不一样，它不一样，这个是属于比较做作的名字。难得的机会，今天我们开学的第一集，你有机会当面想问吴宗宪，给你这个机会，你想问他什么？现在想问的，请亮灯。给女生一个机会好了。哎，雅丽来，请问先男生先来，来，也说不上算问啊，有点算那个投诉啦。投诉啊？为什么？投诉什么？因为小时候我有上过一次宪哥跟 Nuno 主持的节目哦，嗯，然后那个时候宪哥有问我说我是哪里人啊，我说我是荷兰人，然后他说哦，只是为了省那个钱，对，然后只会弹一几个 chords。逼的你要会，你就会。OK， 你看你现在整个生活安逸了，再也写不出我愿意。宪哥有问我说我是哪里人啊？我说我是荷兰人，然后他说哦，荷兰人啊。对，因为有时候你要知道，我们主持人有时候是当下的反应，对，然后为了节目的效果，对。当时他说荷兰人，有没有人笑？我不清楚，因为我那时候8岁还7岁。那你有受、这么小、你有受伤吗？他应该不懂那个意思、影响我的志愿啊，有影响，有影响你的志愿，就有影响我想要当演员的这个目标。哦，对、你的意思是你因为这句话不当演员吗？不是，是想因为这句话想当演员。OK， 哎呦，你觉得？也许有一天我可以演宪哥。非常好，了解。哎，你看你的一句话改变人的一生的志愿呢。经常啊，你看我们讲话有多重要？很重要。当然，一字千金啊。男生讲完，女生问好不好 ？Claire， 你想问，来，请我问宪哥，我请问你，预备，请。宪哥，我请问你。啊？叫我舅舅。应该是叫 Jacky 就好。Jacky。呀。就是从小很顺遂啊，有没有什么就是很不顺的地方？顺遂。对啊。全世界艺人，大概我最不顺遂了吧？没有。说看，说看。我是条件最不好的，我又长得不高，也不帅。还好了，然后才华歌声又是很普通，也是。但是最大的重点是，全世界都放弃你，你还是要投资在你自己身上。你想想看啊，我那个时候出了第一张唱片，歌红人不红，你连要上综艺节目都没人让你上的，很辛苦了。我在这个电视台的这个摄影棚啊，曾经等一天呢、等12个钟头还没得录影呢。我们那时候一起主持第一季的那个超级星期天，当时一开始有没有？对呀、那时候他争取那个露脸的机会，争取的多厉害，总是要有一个过去的。然后等到第一张是不是这样的夜晚，你才要这样想起我。完了之后没有人帮我出唱片，唱片公司一看，哎呀，这个也就这样。我觉得那时候你歌红，但人没红，对不对？你知道没有错。我后来有一张唱片叫《真心换绝情》，有没有？有，很红啊。那一张唱片是我自己出钱的，全世界没有人知道。哇，550万在当时83多钱啊。然后如果不是真心换绝情，那你知道那个钱赚的多辛苦吗？校园演唱会，一场
8000到12000之间，去赚到550万。他一年做100场了，至少哦，150场。哇塞，做150场，很拼耶。然后去做这么多的校园演唱会，然后赚到这么一点点的钱，然后去做唱片，然后我又找一些大咖来写歌，一问都是8万、8万、6万、几万这样。后来想想，算了，我自己写好了，我只好自己写。那有没有写歌的经验呢？没有，完全没有，就是会弹一点吉他，就这样，只是为了省那个钱。对，然后只会弹几个 chords， 然后就开始写歌了。你等到你生活逼得你要会，你就会了。OK， 你看你现在整个生活安逸了，再也写不出我愿意。你下次我愿意，如果再写不出来，你就写个我回去，我出去都可以。然后上节目，砰砰砰，然后受到大家的注意，才开始慢慢走红。龙兄虎弟啊，懂了。对啊，隔行如隔山啊。所以大家误会了，我是一个失败比成功多的人。OK， 所以哈 ，Claire， 其实你也反映了很多人的看法，以为他是很顺利的变成了所谓的本土综艺天王。他看到我们的台前的亮丽嘛，没有看到我们人后的珠泪暗垂嘛。哎呦，珠泪暗垂。对啊，雀伯好不好？问雀伯，雀伯来。你想问吴宗宪什么？我想问一个也是我自己息息相关的问题。来，请说。就是像宪哥这么矮的身高，你有资格说宪哥矮？对啊，所以息息相关。请说，有没有影响他更不顺遂？不会耶，有没有影响你更不顺遂？还是沦为谐星，都是因为身高？不，你今天当谐星是因为身高的关系吗？我跟你讲，我必须要说一件事，以谐星来讲，我算是高的。你看，我跟康康其实是差不多嘛，对不对？小亮哥，黄子佼，有没有？冰冰姐、小燕姐，这都矮我很多的。那弄清楚嘛。宪哥，你有因为身高太矮被女生打枪吗？不会，不会。我跟你讲，男人呢，问的很多，你拉什么？我要讲一件事情，雀伯，我觉得你用了一个词儿，我觉得不太好。沦为谐星，我觉得谐星对我而言啊，值得尊敬，我觉得是值得尊敬，因为谐星是他们真的以搞笑为职业，而且好笑是他们的本事。我觉得谐星不容易，他们不了解。我觉得沦为为什么会用沦为这个字？一旦易得，就是生旦净末丑人。对，一旦易得，一丑难求啊。没错，最难的是丑角啊。你马戏团里面啊，最高技术、最高功夫人是谁？就是小丑。小丑，因为他什么都要会，所以小丑呢，他经常啊，就是当时表演空中飞人的人。所以英国有一个古谚语嘛，他就说 "The clown's heart still in the air"， 小丑的心永远都在空中。你要把你的愿望永远摆在那边，不可能再实现了，但你眼睛看着他。因为他们都家族的事业嘛，他就是练习的时候掉下来了，受伤了，手就不行，所以他都画成一个小丑的脸，所以小丑都会画一个眼泪，有没有？对。那我哪知道我天生这里就有一个眼泪？哎，真的是，他永远都去不了。刚才我也想当小丑了，因为啊，刚才那个观念如果纠正过来，你会知道真不容易，不容易。而且我自己本身想问的是，宪哥，请问一下，是你？在求学的过程中，成长的过程中，是你一直以来都是个讲话能够引起大家很有反应跟效果的人。No， 我很严肃的，你知道为什么突然间变上台，然后可以表演，可以什么？当你遇到你要吃饭没饭吃的时候，你就会了。有人说你的主持经验都从校园来的，是真的？是啊，那总有第一次上台嘛，第一次上台就好好笑。我回来的路上，我为什么可以？因为那时候叶嘉修老师啊 ，OK， 不能来啊，对，然后他们问我说，哎，你来唱歌啊，就我们给你10000，那如果主持的话，我们就给你8000。我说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比较少对，没有。那我说如果主持又唱歌呢，那还是8000。那我选择的时候，我拿8000就好，但是让我主持 ，OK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反正晚上没别的事啊。那我就继续上去啊，就开始啊，哇，一直演第一个学校，然后呢开始哇，第一演
刚走上去啊，被嘘，嘘呜，这反正你讲什么都不管。后来就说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说没，我只是帮你们报幕而已，我就站在幕旁边。第一个是女生，哦，就这样。然后一出来是陈爱美，你知道吗？嗯嗯嗯嗯。然后她出来以后，我说哎，我不访问，这个直接就你们来处理。有陈爱美小姐有没有办法？因为同学喜欢呢、啊，能不能帮我们这个倒立旋转一下？哇，就跟拉近了彼此的一个距离，就这样。然后跟同学讲，就哎，今天非常开心，能够来到全台湾最好的一桌那个公专为大家主持，哇，同学开心的要死，明知道我是在说谎，嗯，好开心。我从那一刻才开始会主持，哎，我本来不会，有这么一点自信？不是，没有，因为你没有的话，你这是你唯一的一条路，这是你的生存之道。我就在想说，你这个人的喜感怎么来？从什么时候开始有的 ？Evita， 来，你想问他什么事？我想请问宗宪哥，就是 hey. 如果你可以倒转时光，就是回到以前学生时代，你会想要改变什么？想多读书，还是交多一点女朋友？你想改变什么？有没有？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我如果告诉你们，您不要觉得我是做作或在节目里面讲。你只要发自内心讲，我都相信。来，我都相信你说的每一句话。各位，我就要做我现在的自己，我对我生命的满意度300%。如果叫我，你给我$100,000，叫我重新当一次兵，我是再去当一次兵，我是不干的。你如果给我$100,000，叫我不要当兵那段回忆，我也不干的。麦克阿瑟将军 ，understand？OK、okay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这是麦克阿瑟讲的嘛？这样好不好？陈陈，我刚才有一个想法，就是宪哥难得来，就是。我听过一句话，就与君一席话，就是胜读十年书了。快，当然。今天大家难得听到宪哥这一番话，你的志愿已经改变了，请按灯。所以，对，你听到目前为止，你的志愿改变了，请按灯。对，到底青春团员们有谁受到吴宗宪影响改变了志愿呢？广告后马上回来。今天大家难得听到宪哥这一番话。你的志愿已经改变了，请按灯。所以，对，你听到目前为止，你的志愿改变了，请按灯。对，啊，你改变了什么，猴子？改变什么？改变什么？影响到一点点。影响了什么？我只要听那个点就好。影响了什么？我会有点想往那 LED 的方向想。我觉得你蛮容易影响的。你真的是灵长类动物哎，难怪叫猴子，难怪叫猴子。好，翠博，你改变什么？当小丑。想到小丑，你想到小丑，你被我们刚才沦为这两个字，你刚刚有没有觉得被骂了？没有，没有觉得被骂。可是你对小丑反而更尊敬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最伟大的真的是小丑，真的不容易。否则为什么以前有首歌叫小丑？来，嘉恩，你的志愿改变了什么？我还是想要走自己想要做的事情。想做什么？对啊，想做什么？化学家。哦，化学家。嗯。他属于什么？给我们一个比较清楚的，什么东西是化学家发明出来的，或者是做出来的，或者是？什么东西都跟化学有关啊，就你看得到的东西。硕士都跟化学有关哦。塑化剂就跟化学有关。绝对对人体没有伤害的塑化剂，对不对？你怎么想到化学家？你好棒哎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在念化学系。你就念化学哦。居里夫人就是一个很伟大的化学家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很好啊，厉害。自己喜欢自己快乐，很棒哎，非常优哎。对啊。来，默默。刚听宪哥讲，就是觉得说。也没有说特别想要当什么，但是就是想要当一个，就是能够把自己经验或是把自己的人生谈告诉大家。哎，所以跟大家分享人生经验的一个人，阿禅这个字，我讲，我可能要补充一下我刚的说法。来，请你们的愿望，你们未来要做什么，其实都还不错。只是我必须要告诉你啊，现在全世界最大的老板，他底下很多 CEO， 每一个 proposal 都这么厚啊，然后 MVP 这么厚。那他只会问一句话，他不会去看你的 proposal 了，他只会问你一句话 ：What's the difference？ 不一样的在哪里？如果你做的只是跟人家一样的，那不叫一个愿望。有这个。那刚才有一个人说他要做 LED， 你有什么见解看法？叫他去做别的，因为他不是他要做 LED 又不行了。不行。OK， 你要真的要有一个蓝天策略。好懂。这个行业里面，就是你想得出来。如果你看啊，如果有一个人他做了一个，哎，
我把影片呢收集在一个 database 里面，然后所有人都可以上来看，或者 sharing all the world 分享，我跟大家分享，不用钱的，我通通可以看。这个公司值多少钱？它值$700亿，它叫 YouTube， 就这么简单。OK， 非常好，对啊，各位同学，我今天坐在这里绝对是不符成本的，但是有很多的因素我来了。OK， 如果我讲了一些话能让大家有好的影响的话，那我是愿意来的。That's it， 已经有了，已经有了，对，已经有了。对，一定有了。相信我，这吴宗宪今天能够站到这边呢，他这说的基本上十成十都是真心话，他也没有需要做什么效果，因为这都是真实发生过的。对，你们从他的这个字里行间，他的话语当中能够有这么一点感觉，有收获，那都是成长。今天还有一些很多人没有问到，对，想问他的问题。你看，刚亮灯想问问题的人有超过10个人，对啊，但是没有机会，不好意思，时间的关系。好不好？下次或者刚节目之后，他如果不急着走，再问他问题。学长会劝你们，好不好？今天他讲的 think different， 你们还年轻，也许可以想一想这些话， yeah. 重新再拟定一个志愿，跟人家与众不同。不好意思哦，好不好？加油！今天没有把我中意的一面带给你们。有啊，非常中意啊，有啊，已经有了啦。我想希望让年轻的朋友可以得到一些东西嘛，有，非常好，应该很多，因为他们未来啊，现在台湾的孩子太多都已经。他们被蒙着眼睛在瞎子摸象、okay. 好，真的，哎、欸，我们全体起立好不好？我们谢谢我们的学长，谢谢他，宪哥大驾光临，谢谢，谢谢学长。当然呢，也跟台湾朋友收看，不用了，每个礼拜一到礼拜四晚上9点准时收看我们的青春梦回头，拜拜。